对于一台用了3年的 iPhone 14 Pro， 换块电池到底还能再战多久？粉丝描述这台手机已经陪伴他3年了，这段时间才发现电池效率已经低于了80%了。手机突然掉电异常，而且还伴随着发热卡顿的现象。早上充满电出门，中午就要找个充电宝来急救，一点安全感都没有。而且充电接口接触不良，每次充电就要找个合适的角度才可以，稍微一碰就不行了，一点都不方便。他带着这些问题找了苹果售后，售后给出的方案就是需要更换一块电池，还有尾插排线。咨询了一下价格，单单换一块电池就要700-800了，属实有点不划算。后来刷到我们4G 微风更换电池的服务，全国有6000多家门店，他在我们视频左下角团了一张换电池的优惠券，找到了距离最近的4G 微风门店进行更换。今天我们来给这台3年前的 iPhone 14 Pro 进行换电池操作。换电池的方案，我们推出的是钼白油品离心环大容量电池，比原机电池容量还有所提升，恢复手机的续航，解决降频卡顿的问题，让您的爱机重获新生。充电接口接触不良，我们今天通过清洁保养的方式，看一下能不能给粉丝省下一顿火锅钱。接下来就是这台手机精细化的操作过程，感兴趣的朋友们可以点个赞，慢慢欣赏。
基本上。